上午办点事儿才回来，都快5点了，已经5点了，今儿啥也没干。当道士，这啥凉快来了？是吧？也热呀。今天就不干啥活了。温暖给牛叔买了一个行车记录仪，然后今儿把这行车记录仪给装上了。不爱吃。这家伙，你说也不知买多大东西，大纸箱来这么大。瞅着挺稀乎人，哎，你看给家给发这么大纸箱子，就来一盒。他进去在水里面一等出来。没别的了吧？这是一个温暖买的，一个0度的0度的行车记录仪，因为他这个是个箱货。他买行车记录仪的时候，我就说给他买个流媒体的，装在倒车镜上，能看见后边来不来车，就买了个这样的，往上一卡。这是一个前后双摄的，后摄像头也带，然后也带个后摄像头。这是加的加油。它这有点烟器，但是点烟器这个口留着牛叔以后给手机充电，所以说这根点烟器的线就不用了。我又在那儿额外的配了一根这个降压线，用这个线来给行车记录仪供电。先走线，这个简单，其实这个行车记录仪安装很简单，往上一卡就完事了。这个车的线更好走，就从这里边一掖就成了。一些汽车那个线是从里边往外抠的，把那个线就给它抠到里边去。这个就把这个皮条抠开，然后把这线沿到皮条根那儿去。线就沿里边。所有车就包括家用轿车走线也是这么走，也是这么往里掖。扶手箱卸下来。这里边就是保险，找到长电和 ACC 的线，把它插上就 OK 了。用完用表测一下哪个是长电，哪个是钥匙门控制，瞅准点。一端接地，长电。喇叭保险上电流比较小，就这样。这根黄线是接长电的，把它插上。然后这个红线再找一根 ACC 的线。什么？这个上是 ACC， 接在仪表上。这根线接地，拧到这上面，或者拧到这上面，拧这上面吧。这种的安装比较简单，用皮筋往上一勒就成了。这个安装比较简单，就这个皮筋从后边一勒就完事儿了。它就不动了。哦，这还反了。它是上小下大的，还得把它调个。哎，他内存卡没给带呀？他内存卡没给带呀？我记得温暖买的是那个128G 的，他得有内存卡呀。温暖打电话问我的吧。牛叔在这干伟大工程的，车这膜的，
别的不会呀。前面这个不好扯单去吧？别的咱不会呀。先扯北两边的扯了吧。这个膜在这个内地还好说，如果这膜不扯，要是上西藏那个紫外线一强一晒，几天就拔温，然后到扯也扯不下来了，这不是特难看。所以说两边的膜都扯下来，刚扯下一面来。这是新车撕膜，我估计所有新车撕膜最痛苦的就这车了。像轿车人家一扯座啪啪就下来了，这还得一点一点撕。这个记录仪前面装上了，但后头它是货车版的线，得用货车版的线，现在线还没到，先把前面先装上吧，让它前面先好使，后边先不管了，等到了再说。今天白天没干多少活，然后又吃饭了，天天吃饭，都该成饭局了。晚上我跟你说，这是牛叔家的老房子，温暖曾经也在这儿来过。在搬新家之前就住这儿，今天我是偷偷跑过来的。温暖睡着了之后，我跟牛叔说：“咱偷偷跑，不可能。为啥跑这儿呢？这屋有空调，有卫生间，后边有卫生间，我自己一个人在这住。我想怎么着就怎么着。在那儿大房子吧，卧室里面没有卫生间，我还得上开门上对面的卫生间洗个澡。”还偷偷看有没有人噔跑回卧室来，然后今天就不用了，在这块儿我自己随便在卫生间我全都可以出来，没问题。而且这边那个空调不是中央空调，单独小卧室空调也凉快。真的偷偷跑过来的，温暖不让我过来。他说那个我跟牛叔我们都跑老房子住了，大房子里没有男人，没有阳气儿，他做噩梦。他胆儿很小的，我跟你讲。今天在车上问的，我说那你之前自己摩旅的时候，自己那个徒步的时候在外边住不害怕？他说之前的时候逼着自己一个人呢，我到哪块把帐篷支上钻帐篷里我就不出来，到外边上厕所都不出去，在帐篷里害怕。别告诉温暖是我说的啊。然后今天就是真的没干什么活，行车记录仪的，因为那根线是小客车的线，小汽车的线，然后温暖又是直接当时就补发了那个货车的倒车线，但是线还没到，大概明后天吧。然后装完之后呢，也没干什么活。今天上午有点其他的事情，不方便说就不说了啊。然后牛叔的这台车呢，大概我算计还得1个星期左右，因为还要装这个水，还要拆暖，包括车里的一些电，然后这些全装完了，反正也快了吧，基本上也快了吧，因为每天都要去买点东西啊。毕竟朋友们是从无到有去改装，而不是说原来就有也就直接改就行，就是想到哪儿就要去买一些东西。幸亏北京这边呢，快递比较快，就是发什么东西基本2天3天就到了。基本也快了吧，然后我也尽快加快这进度。我跟你说，牛叔在这个村里都是一个名人，每天都会有人来问，还没搞完呢。哇，牛一柱你行，这家伙你这辈子没白活，哪儿都去了，这又换大车了，把牛婶也带上，然后看着我，郎师傅你还干呢？在这儿也认识好几个朋友，村里人特别好的，然后一起每天到我这儿也有时候帮忙，也有时候跟我一起唠嗑什么的。然后今天是最好的一天，没有人来看我了，估计北京周边的看我都看完了，就不来了。牛叔这车目前现在还有什么没装呢？冰箱拆暖没装完，车里这边线没接完，还有那些柜门没装，后边的隔断没做完，然后水箱没装，下边这个拆暖油箱没装，这些全装完了，基本上也就 OK 了。今天装个行车记录仪，明天继续把线都安装完，灯装完了嘛，然后把外边的线和水泵线以及拆暖线和那个往后边的那个220伏的电源线也要拉过去。这车设计了3个插座，3个插座呢，一个是
在那个开关柜那儿装了一个，然后后边门放下之后里边有一个，再加上那个车里边这个后边柜那个位置放了一个，一共3个220伏的插座。充电器呢，我直接用了2个 USB 的充电器，剩下其他电源是没有的啊，就是充电不用那个220伏的，220伏的就是那儿装，然后水路呢在中门下边装一个水龙头，在后边那个厨房区那个小橱柜那边装一个水龙头，就准备装2个水龙头就行了，然后也没有其他什么改动的，基本上就这样吧。不管说做的好与不好，老狼也就是这个水平，就是能给牛叔改完，让他能走能上路，就 OK 了。毕竟也是缺东少西嘛，能干到哪儿就算到哪儿吧。牛叔眼神不好，只能帮我递东西，你只让他去锯个板子或者干啥干不好，所以说干的进度也比较慢，主要靠我一个人在自己这一点点往上装。行了，今天就跟大伙说这些吧，因为毕竟没干活，跟大伙叨咕点东西。今天应该是周六，哎呀，现在过了12点了，周天了。明天燕姐就到了，明天还去接燕姐。我说的明天是应该在我的理念里应该是后天，因为毕竟今天这是晚上，然后明天白天干一天活，后天就是，哎呀，我说这意思您懂了吗？好像我说的有点绕。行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啊。跟大伙儿今天也就是汇报一期工作。把一台3轮摩托车改成一台能住宿、能吃饭、能有水、能有电的一个小准房车。今天我们也干了10来天了，中间有时候干，有时候不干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狼，我牛叔。哎，来了，今天换自行车了。这个车现在基本已经出具雏形了，灯什么都接上了，线还没有完全弄完。今天把后边这个隔断打出来，省着来回每天去装板子。又开始干活。我还能在我这边挪挪是吧？对，我这个单它得过来。这点关门，关上了啊！等您看，按照指示来的，跟上面一样。还无关手机，跟上面一样，跟这一样，我办了。老牛头这边亲自动手开开，不要按太狠了。拜拜，再见。这是今天第2个来看我的，还给我带一尺子，这玩意儿我挺喜欢，2米的折叠尺。有，找人头那尺不带定位，这个带定位的。你看这个，啊，它是直的。啊，来5个看看。见过这种。扳呢，就这样，就这么扳，使劲用劲，不敢了，这用力，它带定位的，直的，门2米呢，这个尺挺好啊，采暖这孔开的还挺准的，正好搁这边就出去了，这边是这样的，这个往上一扣，它可以调节出风口，想往那边吹就往那边吹。用2人的地是800多亩地，860万。采暖先拿上了。今天来着急，车没开了，扳子都在车里边呢。用电先不拧了。咱就用电。
电眼机这儿有电眼机，咱设计完上里边焊完的，回去拿就完事儿。对，上里头看去。后边橱柜就这样了。今天上午先把这边封上，封完了回家吃饭去。这活啊，好也罢，歹也罢，牛书店搁上面还给我留个名，我说你别给我现眼了。这你说万一明儿以后粉丝一看着这老狼干的破活就干这样了，哐哐就给我一顿埋汰，你说咋整？设计师孤独流浪的老狼，设计师老狼，制作人老狼。我这家伙想赖别人都赖不着了，之前跟孩子姐改还有大秃子呢，这你说赖都没地儿赖去了。上午的活就干到这儿，下午再继续做门，把后边门封完了，把板子活做完，先回家吃饭用膳。来五哥家串个门，哎，到这干不看不知道，这一看嚯，有雅兴。看这个，专门自己建了个鱼池。这一下子也不如那里头那个。这一下子没那一条之前。对，这一下没那一条之前。带你们看看之前的鱼，看这几条大鱼，这鱼炖着不好吃。得炸，要不这肉柴。但是食肉的鱼肉质还好呢。这几条鱼得值多少钱？金龙，这叫什么巴西什么？楼顶上还弄了葡萄架，那棵大葡萄秧结好多葡萄。以前我们家也有棵这样的大葡萄秧，结果让人家租房给弄死了。明天我评论区又多出来，绵山村都有钱人。对呀，绵山村都有钱人是吧？过来主要是看这台三轮来了。今天看五哥骑三轮，五哥说那个他说他三轮买的挺便宜，我说我也想买一个，他说你别买了，我家有个小的送你。这正好给我爸我妈一骑这些东西，每次遇见都是第一次。他这个应该是能动吧？哎，这一了解这个，就这么做了啊，还能一个人骑，里边带那个是车衣，挡了，我也不知道。车衣，这小，哎，挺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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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正好老头老太太前面坐一个骑，后边坐一个。这边还一销上，那边是干嘛的？这是好像站洗电瓶是吧？这你想取电瓶取回来？哦，骑出去，走。对，骑走了。哪儿响？哪儿响我都不知道。哎呀，他这个啥？老狼，哎，后边给你贴实习贴呗？是什么贴？实习。啊，我这老头骑行。啊，这个相当行了，这个行，他还慢。那我跟前一块儿。给你上一北京牌北京 A 的啊，京 A 的，你能上吧，我要了。哎，先进，这没电吧？没电了，那充半天电，电瓶可能是不行了。那是时间太长了。那你拉着走了，走了，谢谢五哥。走，能走。好久就看着。车拿过来了，又回来接着干活。那个车回去我只需要换4块电池就行了，车还是蛮新的，基本上是没骑几天就放着。等回家我换4块电池换上，继续干活，争取今天把这个后边这个板做完。这个基本上差不多了，真的安2个门就完事了。把这个开关接到这里头，连控制灯，再接220伏电。灯条，咱灯带多，上面装一条灯，下边装一条灯。咱灯带有的是。对。
嗯，对，都在有。嗯。这边是二的，这边高，都高吧？都高。对，这炒起来，你看这儿炒多呢，是吧？哎，这儿炒多，上面怎么有点秃子？嘿，不用收拾了，正好。得有点爱好。这块采暖的控制器，这边装一插座，以后用电啥的。一说冰箱的线想法也搁这儿下去，冰箱线搁上面下也行，是这个抠下去。看这大冰箱，这冰箱两头都能开，你门怎么开都行。我靠，你先搁这，先搁地，我看看上口在哪边。把一35升大冰箱放到那位置了，然后这边是一个插座，一个采暖控制器，然后这2根线是往后边一根220伏的线，加上一根水泵的线接到后边去，直接用这个穿线管穿着从大梁上穿过去。采暖这个单独弄了一个小空间放采暖，然后这边线也从这边接上来的，然后这边是一个灯开关，在这里边接了2个灯带，这边可以，这边不是水泵，不是放这儿的，压着这儿的，这里边可以放米放面，这边放液化气罐，上面放调料，底下放厨具，这边还是有2个门没装，这边一个上翻，这边一个下翻。已经6点20了，不干活了，准备收摊回家了。这个主要做那个买那床垫的已经到了，那个乳胶垫没打分。然后这个柜子今天就是这样，没干多少活，看的活不多，但是也没少干，一天干点，一天干点，这么着了。现在这个活是一天的，马上看出有样子了，然后再有大概有个几天，基本就干完了。剩下明天水箱、油箱到了，开始装水箱、油箱。明天把这个后边那个橱柜弄完，车里边基本把木工弄完之后，就开始装水箱和油箱。然后电线明天就能全装完了，电搞完了，木工搞完了，剩下就接那个水和那个采暖的油，都接完了就完工了，就不管了。今天就到这儿啊，拜拜，明天见。用一台3轮摩托车改成一辆房车是什么样的？大家好，我是老狼。牛叔的这台3轮车，改装也慢慢的快接近尾声了，一点一点的去弄。现在后边这个橱柜基本上也完工了。然后今天还有一上午的时间吧，到不了一上午，能2、3个小时的时间继续的干活。下午还有其他的事儿。现在这个后门还差个零件，就是拉着它不让下的那个零件。然后车里边就差电了，我今天准备把它车上的所有电器、所有的电接完，包括行车充电全部接完。让它所有的灯啊什么的都好使，都亮起来。话不多说，准备干活。每天到这都得进行一个重复的动作，把这车上东西全拿下来。这活是老牛头的，在车里边干活，开着空调，就是比外边舒服多了，凉。然后把这个线，接电源线的线没跟这儿啊？啊，没跟这儿啊？完了，瞄在车座上，前面车座上。把这2根线用焊锡给它焊上。啊，这是电源线，因为是24伏的，所以线
用不着那么粗了，细一点的电流也够了。可以比12伏的减半都行。哎，那个陈师傅来找你喽。哎，哥，哎，我靠，你好，终于见到本人了。哎，对的。看看都是什么菜。看箭头了。您是那个速度是吗？对，我是那个圣诞的雪，昨圣诞的雪。天晚上给你发的。啊！好多也那什么，也基本不会操作。啊，没事。每天都看你视频。是吧？这个车真的挺宽敞的。嗯，怎么过来的？我开车过来。啊，这台车啊，好。那稍等会儿，我把这线接一下啊。行，好。再见。行，完了你有时间再来。我有车要拉不了，我给你打电话。对，真的，我给你开过来。没问题。应该差不多，我这个看高度差不多。这回去还得走一阵儿。情况挺棒，真的。那我就现在。不好意思了，搁那边掏。搁这边出。啊，那直接搁前面出也成啊。行。那我就现在。拜。记得打电话。哎，好了哥，哎。从丰台来，大哥搁那看我呢。接着干，能充电了啊！那个，就把这些线头全部用焊锡焊一遍，然后给它接上，省得造成虚焊。这个整个的控制单元装完了，这是后边灯，这是侧边灯，它已经亮了。然后这是室内灯是这样的，跟海岸剪的一样，2条。然后这个是水泵，啊，这开过去木板的是吧？木头的。然后这2个是充电器，这个不走逆变器，逆变器开不开它都能充电，这种的省电。然后这个是220伏电源，它搁这上烧个水啥的就插这个电。这是库仑器，这是逆变器开关。这边面板闲点位置，以后他想装个其他的可以装在别处。然后采暖的控制器装到那儿了，我采暖那边了。那边有个电源，煮饭可以跟那边煮。把这个上面装一个柜门，装这种飞机折页，然后开口。吸尘器没拿来吧？没拿了，待会儿划了。一会儿还要打扫。那你把折页再买俩啊？买折页。买哪个样？还买这样的？你拿一样去啊？我先给你拿吸尘器下来。你们不去市里了吗？一会儿去。能去吧。一上午就做了一个面板加一个柜子，这柜子的折页装完了，现在是没锁状态，里边线还没捋呢，但有事儿现在捋不上了。这先搁这里边，然后这个一锁上，这就开不开了。用的时候按下来把它开开就成了。这边还有2个小柜门，放些茶叶什么的。柜门今天也没下出来，准备收拾东西了。现在这个灯什么都好用了，逆变器，这个充电器口，这2个充电器口也试过了，都能充电，亮着呢。这里边亮着蓝光呢，能看见的，有点蓝光。不支持超级快充，但普通快充是支持的，就是 QC 3.0 是支持的。超级快充像华为的超级快充是不支持的，苹果我不知道我没有试，但是一般充电是够用的。又收摊了，你咋整？还好多活，天天吃饭呢，耽误老事儿了。还好多活呢。就是这还不可以的了，连轴转，中午都没休息。还敢休息？
你就说整那点小活，这定干了多长？也将近有4个小时啊。是啊，不短了。就那点线，整了4个多小时，我都没怎么拍视频。接线的时候偶尔拍一拍，装个柜门。没把钥匙锁里了。钥匙你搁哪儿了？在前门上呢。目前这车的电已经全部接完了，剩下就是把那个线束重新捆扎一遍，然后做好绝缘，就基本上线就差不多了。剩下下步就是水箱、油箱、采暖啥的接好。出发了，我们要去2环里，没准今天能看看天安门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去取车去。刚刚还有个笑话呢。那个开朋友的特斯拉去里边，因为我那个牌是外地牌，进不了2环，然后开朋友那个特斯拉去，没有电了，我到充电桩去充电，竟然不知道怎么充，没开过电车，丢老人了。看看充满了没有？剩余还得1小时15分钟充满。现在续航里程是324公里，够用了。够用了，真的不充了。客官省着来取车来了。现在续航是324公里，不充了。出丑是出在哪儿呢？不知道充电口在哪儿。后期搁百度线搜，说在这儿一摁，它自个儿就开了。关回咋关回去？是不是我走了，它自个儿就关了呀？好像离开车门多远，自个儿这个车就锁上了，不锁呀。但后边没关呀。这怎么关的这个呀？这关不上了。我说关这口关不上了，摁开了关不上了呀。关闭充电口。好，关上了。丢人了。没开过特斯拉，他自个儿关。我上这我还没等啥，反正我说刚说完，你这就说关上了，它还是自动关呗。没开过特斯拉太丢人了。前面给我是吧？好，谢谢您。他的嘴套开了，他嘴套开了。往前走也行，往前走就是还得再往里头进去。啊，好。非得要上后海看看去啊，好，挺后海了。是啊，大石虎胡同，走吧。好，谢谢您，谢谢。就这温暖的光，我们也转转老北京的胡同呢。10点多了，现在温暖说要去后海看看，然后问问当地的一个大爷，他说从这儿走就直接能到后海。大石虎胡同。这边这个房可比看着房没有牛叔家房好，但是这个地皮可比牛叔那房子贵多了。牛叔，多少钱？700-800万吧。一小间多少平？10多平米。一小间10多平米就700-800万。对了。哎，贫穷限制了我的想象力啊。还得努力。那咱把这个垃圾这个搬走，咱在这儿住这一块的值好几十万，啊，就这小块值好几十万。温暖是啥？温暖，你说啥？这温暖那直播间的朋友们都说让他来后海，结果来后海告诉他们骗我，不好玩。错地方了。已经停了，现在停船了。温暖，你在海上，哎，有船吗？你喊一下试试。船停了。带你儿子也是后海来一趟。对，前面有船吗？船停了，走吧。走吧。船停了，关门了，走吧。那房子走了。
来，朋友们，带你们看看北京的特色。这是北五环上通红一片的刹车灯啊，通红通红的。看导航上面都紫了，都紫了，红的发紫了都。